四季花常在，九州是尽知。我真名叫做周子舒，是四季山庄本代庄主。子舒一人，能力微薄，不敢肖想奇功伟业。周子舒，恭送李大人上路。子舒只求舍我一身，能与这暗室卸下一线天光，便算没有辜负诸师先贤的教诲。山庄旧部81人逐个凋零。我记得四季山庄每张死在我面前的脸都死了，唯孤我活着。庄主二字休要再提。10年血海浮沉，周子舒，你这是图什么呢？他们是为大义而死，还是为了你的野心而死？自以为的以身殉道，竟成了以身似虎。天子之怒，流血飘零；布衣之怒，血溅五步，全令天下缟素。王爷中的内伤，心脉大损，余生只能缠绵病榻。现在好了，我回来了。